警察局好大呀！大家好，我是果粒晨晨。今天的拼装厉害啦！风暴装直升机，我敢保证，很多小朋友只在小卖部见过这个。5块钱一盒，欢迎挑选。风暴武装直升机8合1，8个形态，你心动了吗？集齐8款组装直升机，捍卫正义，风暴直升机出发！武装直升机开始拼装 ，Let's go！ 应急出警车49片，猎豹雪橇车45片，飞鹰直升机48片，双体巡查艇49片，警务巡逻车47片，气垫登陆艇48片，巨嘴鸟战机47片。近岸巡逻艇48片，还行。8包积木，8张图纸。你看天空多漂亮啊！确实很漂亮。你知道为什么天空这么漂亮吗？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打扫卫生的时候把星星和月亮都擦了擦，所以它们才这么发亮，这么漂亮。你要是敢骗猪的话，我可是会打110的啊！你认识110吗？当然认识了，我叔叔就在警察局上班。你叔叔叫什么名字呀？我叔叔的名字叫警察。天太晚了，小朋友赶快回家。好的，警察叔叔。警察叔叔，你的车真酷，我想坐一坐。当然可以啦，但是今天太晚了，明天你们来找我吧。耶呼耶呼 Tomorrow。哇，警察局好大呀！警察叔叔，我们来坐警车了。当然可以啦，小伙子们，一起来看一下我们的装备吧。应急出警车，这是出警必备工具，双门可以打开。赛车血统，动力澎湃，黄色越野轮毂带你跋山涉水。哇，好帅呀！我想坐，我也想坐，我也想坐。不要着急，还没有介绍完呢。下一辆是警务巡逻车，这是我们日常通行必备专用车，小巧又方便。它可是一辆纯电动车，还很环保哦。还有更酷的呢！哦，快点躲开！
这是我们的空中猛禽巨嘴鸟战机，喷气、螺旋桨双引擎，更快、更高、更有力。飞鹰直升机，搜索抓捕执行任务的好帮手。鼻子炮和探照灯非常的有震慑力。猎豹雪橇车，极速引擎双排气筒，号称雪山飞虎。双体巡查艇，分体设计减少水的阻力，速度更快，涡轮动力让快艇游得更远。气垫登陆艇，这是一个2栖作战艇，双驱风叶动力，无论海上陆地，速度飞快，高压水炮驱赶一切非法船只。近岸巡逻艇，速度极快，像一把利剑，赛车尾翼使船又快又稳，无人驾驶，远程操控，作战灵活，安全可靠。哇，好酷呀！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多的警察装备。嘿，小朋友，想好要做哪个了吗？哦，警察叔叔这么多，我做哪个才好呢？我想坐飞机，我想坐船，不坐飞机，不坐船。我推荐你们做我们的超级巨无霸，我相信你们绝不会后悔的。我不是巨无霸呢，这还没有知道啊！嘿，狗子，你在说什么了？长官，我推荐他们做巨无霸。啊，这真是个不错的主意，准备让大家合体，风暴武装直升机。风暴武装直升机开始合体。直升机拼装完毕。哇哦，这个飞机太酷了，我喜欢，就是风鸣人的。这个直升机简直太超值了，我力晨晨为你推荐，而且每个小拼装也非常的精致，关注哦，点赞，下次见，拜拜。